抓到你的口袋，快点去给姨妈抓一点看。你去抓一点，放在口袋，放口袋里面啊，要吃。还要抓一点呢。我女儿自从回来这里以后，学会吃这个嗑瓜子。他们现在全部都在那里抓瓜子了。俺们农村的小米熬串起个，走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梦的田园生活。哎呀，好几天没有出来给大家拍影片了。我跟你们说，我从过年开始哈，就是大年30前面的那一天开始就开始生病。然后就咳嗽，然后胸闷、气喘，讲话声音也很哑。现在还有一点点啊，现在是好多了。是有很多网友都跟我说，叫我录一点我们家乡的景色给他们看啊，我都没有时间，我都没有办法录，因为感冒啊。看我妈在那里给你们搞个耶，因为感冒真的是没那个精神，然后一说话就咳，哈。所以过年基本也没怎么出去，基本上都是窝在家里面了，就是过养猪市，跟我老公。那个衣来伸手饭来张口的那种了，就是我妈帮我们弄好啊。今天总算好一点了，要来出去走走，都是干农村的那个小棉袄，你看，就我妈还有我2个妹妹，我们都要，还有我女儿，我们都要一起出去走走。看一下我妈这里啊，就是在马路旁边，这个位置也算蛮不错的，出去散步也很方便。你看现在我们吃饱饭就要出去散个步，大家不要问我老公哈。我老公他回来这边，他就是过养猪式的，就是吃饱了睡，睡饱了吃，玩手机，玩他的游戏。他在台湾他也喜欢这样子过，就不工作的时候哈，他来到我们这边也是，他都不爱跟我们出去，都是我们几个爱出去。只要大家身体都好的时候，我们吃完饭都会出来散步。你看我女儿又去追鸡去了。大家看一下我妈他们家对面的这些山哈，哦，这个山都好高的，我们云南的山都是这样子的。等我一下，你们。你看这里都是人家的养猪的猪圈，这一间，这里是他们的柴房。桃花已经开了，怎么这个桃花怎么开那么早？我妈是我快60岁的人，是那个精神还很好。你看这旁边就是人家养的这个放蜜蜂的桶子，里面都有蜜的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就是夏威夷果，在我们这边叫那个坚果啊。前几年我们这边很流行种这个核桃。山边也都是这个核桃树，但是可能近几年，可能是因为这2年哈，就是天气暖化嘛这边变热了，所以说就核桃就种不起来了，就老是生病啊，或者是种出来黄黄的生病没办法吃啊，所以现在核桃慢慢的在淘汰了，变成种那个坚果了。现在基本上我们家也有种坚果，就基本上都是种坚果啊、茶叶这些。刚才你也正常走路好不好？你在干嘛？小心小心，等下掉下去了。给你们看一下，我妈他们这边的倒垃圾就是这样丢下去的。你看，都丢在这里，丢到这个坑里，等到丢的差不多的时候，就会来把它烧掉，就是这样处理的。农村的垃圾基本上都是这种处理方式，就是找一个坑，大家都丢在那里面，等到一定的时候就来把它烧掉。看我女儿跟她2个姨妈都是很爱聊。不要，好大呀！一起锅呀！西瓜毛，你们看一下我妈，我都跟她说不用带这个背，我女儿的这个当背，她非得要抱着。我妈是老是担心她大孙女走不动，老是要来这个，老是要带着那个当背。我在跟我妈说就不用背她，她很大了，但是我妈都很爱背。但是我妈体力真的比我好，我觉得我这样走一下我都觉得很喘哈。但是我妈她不会，她可以背很久。现在台湾应该看不到了，大家看一下，马路上面有粑粑，都是牛啊猪的粑粑。但是我叫冒坏了。蜻蜓。小狗小土狗好凶哦！等一下，来。哦，阿妈去帮你养。这前面还有一间，哦，这家好多狗。像你们刚刚看到这一间，跟刚刚这里这个大大的这一间啊，他们原本都是在那个就是上面村里面的，但是他们是在村的最上面，也就是去年不是下雨，去年是前年了，下雨的时候土石流冲下来哈，就是把他们的房子冲塌了，还压死了1个人，所以就是压死的这个。现在你们看到绿色
现在你们看蓝色房子这一家的，把他们的儿子唯一的儿子给压死掉了，所以说他们就政府就来这里给他们进了房子了，我们就搬来这里了。真的很可怜的，把他们的劳动力最年轻的劳动力给压死掉了。现在就只有2个老人家，还剩下1个小孙子。那个小孙子现在也是所有的学费也是由国家就是支付，因为他们付不起了嘛，只有2个老人家，儿子又死掉了，媳妇跟儿子离婚了，也是很可怜。唉，就是住在这个山里面就是这样子，就是怕这个土石流。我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好漂亮，像薰衣草一样，这种我不知道在台湾叫什么啊，这个叫我们这边叫香银草啊，它这个你看好漂亮哦。这一片都是，像我们这边别的不多，这个竹子真的很多。就是夏天的时候可以来用竹笋做酸笋，所以我们云南就很流行吃酸笋。现在要开始爬坡了，你看这个水泥路走没了，要开始上山林了。上不去了啊！小心小心小心！女儿这是第2次爬这种土路，小心点啊！你看这个路。都是被这个水冲得七坑八洼的，你有踩水那个水冲嘛哈，要小心啊！哇，这个养出来，你看我妈在拿一些草拿去喂养。大家还记得这个地方吗？去年的这个地方，就是从哪里下口？你看，去年羊是在这个地方，大家去年看过我的影片的应该知道啊。不知道为什么今年换地方了，你看羊没有在这里，到对面去了。你看我妈又要开始背她的大宝贝孙女了，千万不要说我啊，到时候说我不孝顺，让我妈背小孩子，不是我让她背的，是她自己要背。我就跟他说不用背，我们轻一点走就好了。他非得要背，他就担心他孙女摔跤什么的。可惜哈，羊还没有回来啊！我们来到这个羊圈这个地方，结果人家的羊去山上还没有回来。我妈在那里打电话问看着羊的主人，那个羊还在哪里？可以搞混啊！不让他回家，不让他回家放夜是不是？哦，让他放夜哦。糟糕了，那看不到了，宝宝，下次回来再带你来看，好不好？结果我们又得打道回府了。我女儿，我们想说我们明天已经要下去了哈，就是已经要开始出发了，要去一下我奶奶家那边，然后就要直接回台湾了。想说再带她来看一次羊哈。结果人家羊放夜，就是让她不回来，晚上都在山上跑着吃这样子。没办法了，没有缘分看到，又打道回府了。你是现在是大野巴吗？羊不在，牛在，你看，带他来看牛了。牛看到了平地了，它要下来自己走。我妈生气嘞，我妈真的太厉害了，我就自己走都走不动了，我妈还可以背它。我们这边真的种了好多核桃啊，现在都没什么用了，再过2年回来可能就已经砍掉了。你们又要丢棍子啊？那谁丢得远是不是？你妈丢那个丢太远了啦！丢到我啦！到我们的水井了，大家看一下给你们看一下我们村喝的水井就是在这里了。它就是这里出来的山泉水，然后我们就给它做了一个这个池，然后让它囤在这里，然后接到各家各户这样子。我妈他们这里的这个山泉水真的很好喝，又甜又凉，就是比那个你去那个买那个矿泉水都好喝。现在来到就是我刚刚跟你们说，就是土石流下来那里了，你看，就是刚刚那几家他们的家本来就是在这里，现在都废弃了，因为都搬走了，就是因为那个时候土石流下来。就是我跟你们说蓝色的那一间啊，就是儿子被压的那一间就是这里了，这就地址就是在这里。现在这里压平了以后，就前面几家全部都跟着一起搬走了。看现在没有人住了，都是看起来都是你看荒凉的很。你看现在这里的话是人家的猪圈还在。给你们看一下，那时候就是上面这里，你看你们看到有土的地方，这里塌下来了之后，就这里所有的人家都搬走了，都建得漂漂亮亮的哦。这里的虽然都没有压到哈，但是政府都不让住了，全部都搬走了。之前住在这里的村民也是很热爱生活的，你看花也种了一些哈，
然后房子也弄得很漂亮，你看，大家看啊，还有围墙，你看都本来这些房子都弄得很干净很漂亮，你看，狗都跑出来跟我妈他们玩了。从现在从下面这里开始呢，基本上都有住人家了。你看，现在这里这些都是住人家的了。这边就是我们正儿八经的云南的村落，就很山上的村落里面，你看就是住成这样子的。被他们看到这个在台湾叫什么我不知道啊，应该是叫树番茄啊，我们这边叫酸茄，都喜欢拿来蘸盐巴辣椒吃。你看我妈跟他们的主人很熟，所以他们要去采。你看，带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就是我们这边的农村的人家，基本上都是这样子，就是一个宽宽的院子这样子。这一家的话是它的主人已经没有在这里了，就是他们搬去南山县城了。这里的话现在是别人在租住，因为他们的小孩子要来这里上学，然后在这里租住这样。旁边就是菜地，这里的话是他们的猪圈。大家看，像我们这边一到了这个季节，都是吃这个蚕豆，这种你看，给你们看一下这个蚕豆哈，这个台湾好像比较少人种哈。蚕豆台湾好像比较没人种，你看我们已经在吃上了，张彩妮你也敢去啊？你婆婆嘞？上来这里采人家的那个树番茄，这个酸茄，妈的，这不是哪多哎？这种在台湾我都没看到过，好像，你看就是长这样，走吧，要小心点啊，不要掉到下面去哦。下不去，你看，只能让他二姨妈扛起来了。你看我们这边的厕所就是这样子的，一点安全感都没有。他们这个厕所，我们家的至少还有门呢。你看，走了。现在才600，是不是？这个房子一开始的时候，人家租给他们是租1年1500，但是就是那个人打扫的很干净，然后他们就给他减免了，就是1年600哦。说1年600，我妈说还是便宜那个啊，也是很便宜了。现在看到我镜头里面最远的那个房子就是学校，他们家离学校很近。这么接下去全部都是人家，这些都是现在已经住人了。这家的院子我很喜欢，就很大很宽，但他们还没有打水泥。这家的院子如果水泥打上去了以后很舒服哦，你看。很宽，我很喜欢这种大院子。像我们这里的这些人家都是这样子的，他们都会搞这个展子来晒东西。快天黑了，你看现在我们已经走到7点半了。像我们大陆的农村基本上都会有这种大喇叭，村里面通知啊什么的，就是在这里喊的。我又来到去年我拍过的地方了，你看这里又来到我们的小卖部这些。大家知道这里是什么地方吗？这里是打桌球的地方，这里面是打桌球可以。怎么今天不开门哈？到我们这个大一点的村落里了，我们又来到这里了，又来到去年我拍过的这一排柴这里了。然后现在他们就是像我妈他们有快递寄过来就会寄到这里。你看这个就是挨着学校，这里进去就是学校，然后学生都会来这里买。然后这里下面这里是一个快递站。卖东西快递站，你看我们这边都喜欢烧一个这个小火盆，这烧火象。这就是我女儿回来巴龙山这边哈最喜欢的小卖部了。这是这种小杂货店。你看小孩子买泡面吃了。看张彩妍，你看一下要什么？这里就是我生病那几天，他姨妈他们每天至少带他来2次。他阿嬷就是我女儿，他阿嬷给他了一些钱，让他带回来就是来逛这个杂货铺。你看，就是卖这些小零食啊，这些，你看就是卖这些各式各样的零食，这些你看，还有这些辣条啊，还有冰棍。你看我女儿最爱买的，你又买，你看又买了这么多包。你看，像我女儿最喜欢买的这个什么小马宝莉卡这些哈。这一包1块钱哈，他都已经买了不知道多少包了。看一下我们东西买一买又走了，回家了。现在打道回府了。我们从天还有亮亮的就走到天黑了，走了快1个小时了。现在都已经马上就进入8点了。现在路灯都上班了，天彻底黑了。你看这边就是我妈他们这边的那个什么可以买东西的一条街。你看这全部都这些便利店、杂货店，卖什么的都买有。你看。这些卖这些杂货的哈，什么都可以买得到。你看，又来买一个杂货店，你看，
买什么？这个礼拜哦，啊，你要买这个气泡水哦。这条电话，这哪？到时候走。米家福阿恰康哎妈吃不厌了。我们要再带他们2个在这里玩这个仙女棒，要小心哟。你又在吃你们垃圾食品是不是张小宁？我女儿都在这里玩到不想回去了，说还想在婆婆家再待一阵子。我说没办法啦，只能等下次再回来了。因为她这阵子跟她姨妈他们去小卖部逛逛，买一些喜欢吃的零食。你看网上一玩这些仙女棒，放樱花什么的，然后都这里待到不想走了。但是没办法，还是得回去了。好了，那今天的农村生活就先记录到这边了。小梦要来赶快去收拾，明天我们要准备出发了又。谢谢大家观看小梦，再见。